欢迎收听 Andrei Karpathy 的 RSS 订阅清单。这个频道让我可以像他一样吸收知识，快速学习。这篇文章来自 crapsonsecurity.com 网络安全领域最顶尖的调查记者播客之一。作者 Brian Krebs 本人曾因揭露黑产而遭受创纪录的 DDoS 攻击，他对这个领域有着无人能及的洞察。这一次他把目光投向巴西，通过一份泄露的密钥和操作记录，揭露了一家本应提供保护的抗DDoS公司是如何被怀疑在暗中制造攻击，亲自下场教育市场的。对于网络运营商和安全团队来说，最可怕的不是 DDoS 攻击的流量有多大，而是你可能正在为你自己的攻击者付费，那个号称保护你的厂商本身就是放水淹你的人。这句听起来像惊悚片台词的描述，正在巴西的科技圈成为现实。一份最新的调查将矛头直指巴西一家专门提供抗 DDoS 服务的厂商 Huge Networks。 一份意外在公网上泄露的归档文件不仅包含了搭建僵尸网络的恶意脚本，甚至还有该公司 CEO 的私人 SSH 密钥，而这些线索串起了一个庞大的米瑞变种僵尸网络。它正用一种极其刁钻的方式对巴西本土的互联网服务提供商，也就是 ISP 进行着一轮又一轮的精准打击。这份泄露的归档文件之所以如此致命，是因为它包含的不是攻击流量的样本，而是攻击者的操作痕迹，其中包括用 Python 编写的恶意程序、完整的命令行、历史记录，以及最重要的属于 Huge Networks 公司 CEO Eric Nascimento 的私有 SSH 认证密钥。这把密钥的分量相当于攻击者拿到了这家公司部分核心基础设施的最高权限，而调查显示，一个位于巴西的攻击者正是利用这种根权限，将 Huge Networks 的服务器变成了搭建一个强大 DDoS 僵尸网络的指挥中心。这个僵尸网络的兵力来源是大量没有打补丁的家用路由器。泄露的命令行历史清晰地记录了攻击者的操作，他们持续在全网大规模扫描一种特定型号的设备 TP-Link 的 Archer AX21 路由器。这些路由器存在一个编号为 CV120231389 的高危漏洞。虽然厂商在2023年4月就发布了补丁，但1年多过去，大量普通用户的设备依然处在未受保护的状态。这恰恰揭示了物联网安全的一个残酷现实。一个漏洞的生命周期并不取决于补丁发布的速度，而取决于用户更新固件的意愿。对于大多数消费者来说，路由器只要能上网就行，固件更新既麻烦又无感，这就为攻击者留下了源源不断的可以被征召的肉鸡。有了宾利，攻击者采用了一种经典的被称为 DNS 反射放大攻击的战术。要理解这种攻击的威力，我们可以想象一个场景，攻击者并不直接冲向目标，而是向全网上百万个配置错误的开放 DNS 服务器发送查询请求。这些请求本身很小，可能不到100字节，但它们的巧妙之处在于，他们伪造了请求的来源地址，让它看起来像是来自受害者。于是当这些 DNS 服务器给出几十甚至上百倍于请求大小的响应时，所有的响应流量都会像洪水一样从四面八方汇聚到那个无辜的受害者身上。这就是反射与放大的威力。而泄露的脚本显示，攻击者正是通过控制成千上万台被感染的路由器同时发起这种攻击。泄露的脚本显示，所有攻击都严格限制在巴西的 IP 地址段内。攻击者会选择一个小型 ISP 的 IP 地址段，用每个受感染设备开启4个并行进程，对其进行10到60秒的短暂猛烈攻击，然后立刻转向下一个目标。这种短促、高频、轮番上阵的区域化打击，像一场数字化的游击战。它既能系统性的压垮那些缺乏防护能力的中小型 ISP， 又因为攻击时间短、范围局限，很难触发全球性的网络攻击警报，也引不起主流媒体的关注。这更像是一场旨在教育市场的商业行动。面对这些几乎无法辩驳的技术证据， Huge Networks 的 CEO Eric Nascimento 给出了他的解释。他承认公司在1月份确实遭遇了入侵，导致2台开发服务器和他个人的 SSH 密钥被盗，但他坚称公司当时就清理了服务器并更换了密钥，而且没有证据表明这些密钥在1月份之后被使用过。Nascimento 强调，被利用的服务器只是他个人一个早已废弃的不属于公司核心基础设施的节点。他认为这一切都是竞争对手为了抹黑公司形象而精心策划的栽赃。
为了证明自己的清白， Nascimento 抛出了一个相当现代的辩护方式。他声称自己手上有存储在区块链上的强有力证据，可以证明这是一场由竞争对手主导的阴谋。从技术上说，区块链的不可篡改性的确可以用来为数字证据做时间戳，证明某个文件在特定时间点存在且未被修改，但这并不能证明文件的来源，也无法直接指认谁是幕后黑手。 Nascimento 拒绝透露这位不诚实的竞争对手是谁，只是暗示对方选择在巴西一个重要的行业大会前夕引爆这个事件用心险恶。无论 Huge Networks 的 CEO 如何辩解，这次事件都揭开了 DDoS 防护行业一个长期存在的结构性风险，保护者与攻击者的角色纠缠。事实上，这种坚守自盗的模式早有先例，当年掀起腥风血雨的 Mirai 僵尸网络，其作者最终被证实就是一家 DDoS 缓解服务公司的联合创始人。他们正是通过制造攻击来为自己的防护生意招揽客户，这背后是一条清晰的黑色经济链条，制造问题然后出售解决方案。当 Mirai 这样的攻击工具被商品化，发动一场大规模 DDoS 攻击的门槛变得极低时，叠加安全厂商背后强大的经济激励，防御和攻击的界限就开始在市场逻辑下变得模糊。这次事件中真正致命的归因证据并非来自变幻莫测的流量特征，而是来自那些无法抵赖的运维痕迹、私钥、命令、历史和调度主机。一旦这些核心资产外泄，任何公关话术都很难掩盖技术事实。而对于整个行业来说，当信任的基础被动摇，每一家公司自证清白的成本都在急剧升高。如果您对本集内容感兴趣，请点击下方链接阅读原文。